Hello， 大家好，今天我将会和大家一起聊关于天空中发出的怪声。这声音在全世界64个国家都曾经发生过，其中也包括美国、俄罗斯、英国，甚至马来西亚都曾经发生过。到现在，这样的现象在有些地方都依然还会发生。在这些地方居住的居民突然间听到这样的怪声传来，全部都冲到屋外，拿起了手机，便把这样的景象录了下来，然后上传到网络。可是具体声音是从哪里来的，都没有人知道，只感觉好像是从天空中传了下来，声音就好像号角声，有的却像一头猛兽在嘶吼。声音刚开始的时候是从弱渐渐到强，然后慢慢变弱，大概维持有10分钟左右。现在就给大家看这几段的影片。大家看完后是不是突然间觉得很恐怖呢？很让人毛骨悚然。究竟声音来自哪里？什么原因导致它产生？都没有一个肯定的答案。在加拿大萨省大学担任物理教授的杰皮·艾尔圣毛利斯教授做出了解释，说这些声音有可能是地球与宇宙之间的辐射带所发出的电磁噪音。可是这都还是一个假说，证据还不确凿。美国 NASA 也做出了假说，就和刚才的解释一样，就是指可能是一种自然存在的射电辐射，其中也包括太阳射电辐射和人造太空探索工具运转时所发出的电辐射所造成的磁场声音。另一个猜想是指认为天空中突然出现的异响并不是头顶上的天空传来的，相反是脚底下的大地。因为指地球已经70万年没有磁极变化了，但近4000年，磁场正急剧变弱，强度损失一半。由此可见，地球现在已经进入磁场倒转的前夕，而天空中出现的神秘巨响正是地球磁极发生位移而产生的错位声。还有一个假说是说，可能是地底底层在变动，地层之间互相摩擦所造成的声音，所以在沙巴发生严重地震后，居民都听到天空中传来的号角声。有人称这些声音为天使的号角声。根据圣经里的解释，当天使吹起号角时候，灾难将会来临。这些灾难并不是一次过来，而是依据7次的号角声陆陆续续的到来。不同的号角声顺序将有不同的灾难来临。那现在我就列给大家听。第一位天使吹起号角时，冰雹和火焰将会从天而降。然后第二位天使吹起号角时，燃烧的大山将沉没在海中。第三位天使吹起号角时，燃烧的巨星将坠落在地面。第4位天使吹起号角时，太阳、月亮、星辰将会失去光辉。第5位天使吹起号角时，撒旦将降临，地狱之门将打开。第6位天使吹起号角时，4个恶灵将被释放，世界陷入战乱。第7位也是最后一位的天使吹起号角时，神的计划已经完成，然后人类就末日了。可是看来这样的现象似乎并不是代表末日的前奏，我们就暂且把它当作一种自然的现象，总有一天我们人类会把它揭开的。今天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吧，希望大家能订阅我的频道，也大力的宣传出去，点一个赞。有什么想听的可以在下方留言，我们下期见，拜。